绝对是一个非常出过代价的人在主里面出过非常代价的人，他才能有这样的经历，而有这样诗歌的发表那换句话就是说，弟兄姊妹，这首诗歌的得来绝对是不易的，对不对？那换句话也就是说，我们来唱这首诗歌的时候，千万不要非常便宜的来唱这首诗歌。所以有的诗歌我们不知不觉这个会唱得非常的廉价，非常便宜。这个诗歌非常的美调子也很美，这个歌词也很美，意境也很美。那不知不觉我们就会唱到一个不真实的这个属灵的风花雪月的这种境界，那个就很可惜了，对不对？这个你要看见这个诗歌，它这个一节一节就是帮助你这个也教你怎么能够在你人生中一切的境遇里面来逐渐的一层一层更深的与主有真实的连接。那当然今天晚上我们不是诗歌赏析，我没有办法把太多时间放进去，我只稍微简单点一下因为跟等下信息有关系。那这个诗歌我先这么说，他说：如果我的道路引我去受苦如果你是命定要我去历艰辛那受苦艰辛都不是我现在要点的重点。我现在要点的重点就是说，你看见在这里这个诗人就是何寿恩所以你们应该要认识何寿恩对不对？这个倪弟兄主要就是从他得非常非常大的这个属灵的帮助这个他在写这首诗歌的时候，你可以看见他有一种的冷，就是他乐意他也非常坦然的愿意把自己的一生交在这个主的手里，这不是一件小事，对不对？所以我们祷告的时候，我们都是说主我把一切交在你手里。祷告完了以后就收回来了，对不对？祷告完了，你怎么知道收回来？因为祷告完的时候就赶快去打电话，祷告完之后就赶快去找人了，祷告完之后就赶快想办法。你看，因为我们说那个交给主差不多都是什么时候交给主？就是比方说弟兄姊妹，你结婚了，有一天结了婚之后生了个孩子，这个生个孩子你发现这个不得了，这个孩子有先天的各种的这个健康上的问题，那你那个时候就交给主。主我把这个孩子完全交给你，对不对呢？你看我们这个人这个交给主都是，你们没有听懂我在讲什么？对不对？如果这个孩子又聪明又活泼又可爱又伶俐又有才华，你就不一定愿意交给主，对不对？主我把他交给你，主说真的吗？真的那全世界我们的主他全世界太可惜了。你看，对不对？我们考试考得很得意的时候，哪会交给主？都是考到一败涂地对不对呢？临近这个欧趴你们讲的欧趴，不是这个不趴，全部没有办法 pass 的时候，你觉得主我都交给你，都交给你。你看我们这个人那个说交给主我们这个定义都是有问题的，对不对？那这边他这个写诗的人他就说，如果我的道路引我去受苦，如果的意思也就是说，我并没有定见，可能是这样，也可能不是这样，对不对呢？所以如果你是命定懂不懂？你是命定，就是他对主这样说了，你是命定叫我历艰辛。换句话就是说，这个都不知道，对不对呢？主在你的手中，我容许你对我有最大的可能。对不对呢？好，这个换句话就是说，这个写诗的人这个何寿恩教士，我刚刚说了，他对把自己交给主这件事他有一种的坦然他有一种的笃定那我在这个诗歌，我很喜欢在诗歌旁边写一点我自己的一些注记我这里就写说，没有一个人会自愿把一生道路交给别人决定。赶快说阿门，对不对？对不对？对不对你看，只要是一个大脑还清楚的人，对，没有一个人会自愿，对不对？我说自愿，对不对？把自己的一生的道路交给别人来决定。现在不要说别人，连你爸爸妈妈都很难替你决定。阿门，对不对？像我们的孩子们，我们简直没办法这个哪里能这定位你做这个，你做那个，那不根本想都不会想，他不要做让你非常惊恐的事就好了，对不对？好，那但是第二句我自己写，但也没有一个人最后能决定自己一生的道路。我问你，有谁能举手？你们没有在听我讲，还是没听懂我在讲，还是根本不理解我在讲什么？我说第一个，没有一个人会自愿把自己一生道路交给别人决定。为什么？因为觉得不安全嘛。
这还是在自己手中最保险。但是你要去思考一下，最后也没有一个人啊，他能决定自己一生的道路。陈医生啊，你操得这么入神，阿门不阿门不知道，对不对？有谁到最后真的能决定自己一生的道路？也没有啊。我以前从小梦想做艺术家，对不对？后来发现社会甚为现实，所以我就走商业美术的路，对不对？因为知道在台湾你要走纯艺术的路，那大概是不简单，对不对？所以你看都不在我的想法里。那当我正决定的时候，正要人生起步的时候，全世界啊，主摸着我，主来介入我的人生，那我整个的人生那就天翻地动、不可思议的大改变。你看，没有一个人能决定自己的道路吧？阿门不阿门？对不对？好，那最后啊，我再写一句啊，但是无论啊你是自己选的，或者别人替你定的，你要看见到最后，这个你永远不可能越过一件事，就是主他亲自来定你一生的道路，清不清楚？好，所以这个感谢主啊，这个诗歌，他这个第一节啊，我稍微点一点啊，这个是非常好的诗歌。这第一节呢，如果我的道路引我去受苦，如果你是命定要我历艰辛，就愿你我从兹就是从现在开始啊。这个诗歌是还是有点文言哈，文言白话，但是也非常美啊。这个就愿你我从兹，交通易亲至。换句话就是说，这个写诗的人他就属灵，他属灵在哪里呢？就是说他有一个认识，我这一生啊，我所走的道路，我所会经过的这个人生，我知道都在主的手中。但是我不愿意只做一个好像在外面活在主所命定道路里无奈去行走的人，清楚吗？这个我认识，既然我的一生都在主的命定，我就愿意成为一个与主有交通的人，清不清楚？换句话说，这个当我每一天每一段的道路不断的遇到一些事的时候，我借着与主的交通，我真能够领会我的主，也就是我们之前讲这个诗篇，他是我的主人，对不对？他也是我的主母，对不对？我不愿意糊里糊涂或者莫名其妙的做，或者去面对他一直让我做或面对的事。我愿意借着在这个过程中，我也成为一个与主有交通的人，对不对？越过越亲近，在这样的交通里面，我能够领会，我能够珍赏，我能够保爱他所量给我的道路啊。所以他说，这个就愿你我从兹，交通易亲至。弟兄姊妹，真是不简单。若是我知道他所引我的道路是步向受苦，步向艰辛，那我与他的交通，我就不容易越过越亲近了，对不对？多少人开头与主交通真是亲近，但是呢，开始面对许多的这些环境难处的时候，他就开始骂主了。我跟你讲，基督徒骂起主耶稣来了，那也是口不择言的，对不对？你不要以为基督徒这个有良心，基督徒这个一不在灵里的时候，那个得罪主说主的这骂主，那不得了，对不对？好，所以呢，这个是他这个交通是很宝贵。他说，这个我就愿意这个我们的交通能够越过越亲直，时也客也无间，米酒米香甜。换句话就是说，外面我可以经历很多的剥夺损失，对不对？这个从外面来看，我的人生似乎会经历许多的这个不幸，但是呢，有一个东西可以改变我里面的境界和心境，就是我与主甜美的交通，对不对？那个交通就会叫我经历越久，米就是越来越久，米酒米就越来越久，米酒米香甜嘛，这是非常高好，那第一节他是说到交通，第二节呢就说到借着这个交通，我与主就进到一种的连结里面。真正好的交通，懂了？或者说你怎么知道你与主有一种的交通了呢？就是这个交通它会一直越过越多，把你带到与主的连结里面。这个我们通常讲祷告，弟兄姊妹，你如果只是一个祷告的人，可能你祷告离主越远，懂吗？祷告给我们的领会是什么？就是我有许多的需要去向主说，我有许多的问题去向主求，对不对？但是你要知道，如果你只是单向的跟主祷告，你就要小心了。
这个祷告有的时候可能使你与主越来越远，因为你要知道，你只有单向的与主向主祷告，你不给主有一个机会来回应，懂不懂？当你不只祷告，你也给主机会，不断的向你有回应，那个就叫交通了，那就不再只是一个所谓的祷告，它比祷告更深，那叫做交通了。阿们，对不对？所以借着这样的交通，它带进最宝贵的一个结果，就是第2节，还有我与主之间就有一个非常宝贵的连结。就是说，如果地乐消减，求你多给天，你看这就是一个连结对不对？虽然心可伤痛，灵却仍能赞颂。地的香甜连结，若因你分裂，懂不懂地的香甜连结原来我们在对地有许多我们的美梦，我们对人有许多我们的期望，对不对呢？我们想到这些无神的人事物，越想越得意越想越还有就忘形了，越想越那就这个忘了自己是谁了，对不对呢？还有越想越香甜了。就像我一想到哇，这个艺术家，这个做艺术家这个美梦那真是这个越想越好，这就叫做这个地的这个刚刚说的地的香甜连结，对不对？若因你而分裂，懂不懂？这个有一天主进来了，你借着与主的交通，你与地之间那个香甜的连接就切断、分裂，对不对呢？好，这个就愿你我之间连结更香甜了，不得了。这个有的人包括我开始跟随主的时候，都有这个难处，就是明明摸着主觉得真好、真宝贝，但是不免也会在那里很危险的想到，哎呦，这样子一路走下去不得了这样一路走下去，那像李兰那么爱主，我还要做人吗？你懂吗？你知道吗？这个我开始爱主的时候，我这个我爱主之前，我这个思想里面除了做艺术家之外，没有第二思想。我父亲也是一路这么培养，没有第二思想，你懂吗？这个等我开始爱主的时候，主真吸引我，主真宝贝。但你要知道，这个人是复杂的。说到主好不好？真好。说到主吸引不吸引我？真吸引我，对不对？说到追求主值得不值得？真值得。但是呢，我跟你讲，因为稍微回到这个我的现实生活里面，有时候就会想，刘奎元有一天会成为一个不动画笔的人，我很难接受难以想象，你知道吗？我以前一天正常10几幅的作品你看像这样一个完全泡透在颜料里的人，有一天有味道没有颜料味道，对不对？我跟你讲，我以前我根本不可思议，完全不敢想象有一天，你懂吗？好，这个感谢主那这当然感谢主，我那个时候还算单纯，所以我没有因为这样我说，哇，这个主是不能再交通了，这一路再交通下去，那这个后果不堪设想。但弟兄姊妹，何时人比我们单纯？他说：若地的香甜连结，若因你而分裂，就愿你我之间连结更香甜。哎呀，你们不要都低着头抄笔记嘛，真不浪漫。你看这种说好不好？好不好？这就是要跟随主好，第3节，这路虽然孤单，的确是，对不对吗？这个孤单到一个地步，等一下我会告诉你多孤单。求你做我伴，对不对？用你笑容鼓舞我来进前途。好，我们一起读最后主，我靠你的恩力，盼望我们鼓起，做一个洁净的信，流出你生命。我没有时间我们回到信息了那今天我们继续这个上行诗123篇我在说，我从来没有想过这个上行诗我们会这么慢，进度这么慢。但是我也从来，意思也就是说，我从来没有想过这一次我们来讲会这么的细，这么多丰富的东西出来的确是宝贵。我们还是把这个经文一起来读一下123篇，总共4节，弟兄姊妹对读一下。做